风台位台东定陆恒春半岛的风也是真大，就有外国游客讲是一摆拄到有淡薄仔惊。另外，满洲乡有300多户因为风台失电，登陆川的分水岭部落就有104个民众是撤离。外口风是透假，这对位韩国来的旅客，因坐客运车去甲垦丁，拖行李行入去，原地行程拄到风台，因为无法度变动，还是去垦丁旅游。Feel scared? Oh, yeah, so scared. First time in my life. 因讲还是淡薄仔会惊，前到搭毋捌看过遮尔大的风雨，抗侪风台登陆了后，恒春半岛的风嘛明显增强。风是透假，嘛互电着设备受损长。屏东关满洲乡报有300多户失电。天埔路这里没电了，停电了。两盘草埔遐的风甲过去来比嘛佫较明显，甚至伫遐要行路拢有困难。停车场的空板嘛去互风扇落来，民众拢踮伫小台避风台，真侪景点拢无游客。早起伫传统市场嘛，干那几下个散客尔。没啦，要没去北的，较北惊。在地人比较不担心，那外地就是有的来这边工作的嘛，就会先囤这样。三都市甲空水风台小连续到位，都惊透风落雨造成积水。公所这2天拢提供500包的沙包，互民众防饮水来使用，希望当防范灾情，尽量降低灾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